末法时期，我们去佛很远了，没听到佛说法了，没有听到菩萨真正善知识说法，那个说的人都讲不清楚了，我们听的人还听开悟了，哪有这个道理了？没这个道理啊。除非听的人心真清净，确确实实一尘不染，真的事出世间法通通放下了，那个行。那个听人家胡说八道也会开悟。这个就常说的是，这会说不如会听的，那个行。可是到哪里找那样的人呢？没有啊，人人都有妄想分别执着，那就要与真正善知识开导。没悟的人，没相应的人呢，那就非常非常困难。就是他自己认识不清楚，了解不清楚，纵然依照古大德著书去说，因为他没有透彻，他没明了意思。那么由此可知，要不从真正修行实证，要想把经讲好，没那么容易啊。我们今天开始学了，开始学要踏着古人的痕迹，决定遵守古人的这个注解，我们踏在他的肩膀上啊，踏上去要出人头地才行啊。如何出人头地呢？下面就是要认真，《金刚经》上讲的受持读诵，为人演说，那就出人头地了啊！一定要受持，受持前面讲了好一大段呢。受持简单讲是依教奉行你要不能依教奉行，那就不是受持了。金刚经教给你是什么？立名字相，立言说相，立境界相境界相给我们说了三个：微尘世界境界里的小相、大相，小是微尘，大是世界在这立身相，佛举的三十二相那么合起来，身心世界统统放下，这叫做受持金刚经啊。这经文你说的清清楚楚啊，不是叫你每天金刚经念几遍的，还叫去拜一部啊，是那叫说那个不是的呀，那毫不相干的所以《金刚经》的受持是叫你身心世界一切放下这叫受持你有没有去做呢？你放下多少了？如果在末法时期真有这样的人，须菩提真的佩服啊！当然佩服，理当佩服，因为他生在佛陀那个时候，他这个开解受持那不难的，距离佛已经2500多年以后了，还有人的时候，没有遇到佛的时候，遇到这个金刚经也能够明了，也真能够这样做，这个人善根福德一定超过须菩提，这是我们承认的所以今天说老实话，你一定要羞耻你不成就那就不谈了，如果要成就，决定超过过去的祖师大德什么原因？莲池大师在《坐床随笔》里面
就有一个 一段公案，啊，佛门叫公案，我们一般人讲故事，啊，真实的故事，啊，在他那个同时代，也是一个很有名气的修行人，啊，这个四众同修对他都非常尊敬，啊，非常敬仰的，他住山。啊，在山上住小茅棚啊，修得非常好啊，戒律精严啊，心身心清净的 啊。可是他有个缘呢，人家请他到都市里面来弘法，在都市里住了没多久啊，他这个名利心生起来了，贪嗔痴慢都起来了，堕落了。这就是说明啊，一个人如果经得起诱惑，那成功了。绝大多数的人经不起诱惑，外头环境一诱惑，里面烦恼又勾起了。啊，他在深山与这个社会不接触啊，他身心清净啊，到都市了就完了。啊，这非常值得人感叹的事情。莲池大师那个什么时代，我们今天这个什么时代，今天这个时代花花世界啊，就是莲池大师这样的人的时候，要处在今天这个都市里头也很难熬过去啊。所以今天我们在这个花花世界里面能够不受诱惑，你这个定功就超过他们了，你的智慧也超过他们了，一定的道理啊。所以你们这些年轻出家人要度底下一个世纪的众生，你们的定功智慧啊，要超过我们这一辈啊。为什么呢？下一个世纪的诱惑比我们现在又不知道多多少倍，强多少倍啊！这是魔境啊，这个外头都是妖魔鬼怪啊，啊，都在那想尽花样在那诱惑你，啊，在那欺骗你啊！你能在这个境界里头如如不动啊，这是高端的功夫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